载负在那里，大概好多个小时。然后还有气死，人家家的气死飘来，然后他们想说他自己会失温肚子饿，然后他们还把那个气死就一点点分食给一共有几位？3位。3位分食一个气死这样。对，是人家家里飘出来的气死。靠那个才能活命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还有电线绑在身上这样子。电线绑在身上，才不会飘出来。因为那个水是，你看我弟弟184公分，他也是踩不到地的状态，然后身上都是那个在泥水里面的那种杂物划伤的。大概泡多久的时间？10几个小时我们才自救下来，水退的时候我们才自己走出来，带着自己走出来。当时的状况就是也没有人叫我们家里的人撤，都没有听到。然后是我弟弟听到那个水的声音，他们说就很像地震前的地鸣这样子。然后他低头看到那个水还在搅拌，然后抬头叫我妈妈的时候，那个水已经在膝盖了。然后再要进去叫我爸的时候，他已经浮起来了。因为那时候我们的家人，因为我妈妈就爬上树，然后我弟弟，因为我妈妈中风嘛，然后我妈妈本来想说算了不要出来了，让我弟弟跟我妈好好生活，所以我弟弟把他救出来。然后他们在水里载负载那里，大概好多个小时。然后还有气死，人家家的气死飘来，然后他们想说他自己会失温肚子饿，然后他们还把那个气死就一点点分食给一共有几位？3位。3位分食一个气死这样。对。是气死棒吗？还是气死的？不知道，是人家家里飘出来的气死。靠那个才能活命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还有电线绑在身上这样子。电线绑在身上，才不会飘出来。避免被，所以在家里面无论如何就是不飘出家外。对，因为那个水是，你看我弟弟184公分，他也是踩不到地的状态，然后身上都是那个在泥水里面的那种杂物划伤的。大概泡多久的时间？有统计吗？大概估计。妈妈有没有5个小时啊？有没有5个小时啊？以上10几个小时我们才自救下来，水退的时候我们才自己走出来，带着自己走出来。带着那个牺牲残障的爸爸走出来。当时的状况就是也没有人叫我们家里的人撤，都没有听到。然后是我弟弟听到那个水的声音，他们说就很像地震前的地鸣这样子。然后他低头看到那个水还在搅拌，然后抬头叫我妈妈的时候，那个水已经在膝盖了。然后再要进去叫我爸的时候，他已经浮起来了。他爸爸目前的状况呢？爸爸目前的状况就是身上很多伤。对。他在医院休养吗？还是？没有，但是他去医院的时候是呈现失温的状态，因为他也是中风不良不行这样子。他现在爸爸安置在哪里？在我们老家。对，休养中。弟弟是怎么样帮爸爸做保温的动作？他有那个我先讲他怎么救好。就是因为我爸他不敢游泳。对。然后他就一直抓着铁栏杆不敢出来，然后刚好有那个水桶啊，还是油桶？水桶飘过来，然后他就说：“爸爸，你抓着这个。”然后他就带他漂浮大概10公尺，去抓着我们家的另外一台车。然后就轮流让我爸上去那个车斗那边，因为怕他失温嘛。然后加上体力不支，后来呢，他就拿那个垃圾袋把它包裹起来，因为我爸已经在发抖，那时候真的很冷，就一直泡在水里这样。大概就是这样，因为我爸也是中风啊，又洗肾患者这样。